朝着我看戏。嗯，臭狗熊，扎死你！哎，哎，不好意思，扔妈了。你做个人吧。哎呦我的妈！你怕是五行缺针啊？来，你张嘴。OK 了，是不是有点大？大姐，就是他们两个。狗子又来了，跟着那个小胡子，天天都不学好，脸都让你们丢光了，真想一巴掌呼死你。